继续要来看是这个超级篮球联赛 SBL 球员涉嫌签缴拍假球，士林地检署侦查到一个段落，包括着主嫌郭文豪、吴桂英等10个球员，加上职业篮球的真教练等，总共15个人互起诉。球员王家宏是偷走出国，互检方来通缉。检察官勘验到相关的比赛，发现有超过10场的比赛是拍假球，牵涉到签赌，赌金是超过2000万，不法的所得嘛拢总来没收。前 SBL 自良队队员郭敏和涉嫌签缴拍假球，红羁押2个月过。今日透早红基审案情有新的进展，真侪球员拢和假球案有牵连。士林地检署伫今日宣布侦结，诈欺取财及违反运动彩券发行条例等罪嫌，依法提起公诉。自良立志球队主嫌郭敏和和吴桂英等10几个球员，其中外籍球员班霸也包括在内，加上前职业教练曲家伟，球员王家宏是出国走路去互通缉。规件案件总共起诉15个人。检察官调查了后，查出前助理教练曲家伟涉嫌吸收吴桂英、郭敏和做做瓦头，2个人分别是控球后卫和得分的后卫，会当控制球队进攻的节奏。自良立志球队部分的球员嘛拢加入配合，佮透过朋友热度，交出超过2000万。拍假球、操控比赛分数，包括无遵照教练的战术、调工、传球失误等等的行为，为111年12月到112年的5月，其中热身赛和例行赛拢有。检察官查出总共有10几场比赛有签缴，希望会当杜绝伤害运动环境不法的行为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